给两位殿下和杨妃请安，见过武才人。我是来取您要修改的衣服，带回上服局修改。小豆子来的还真是巧啊，怎么哪儿都有你啊？今日这咸池殿还真是热闹啊。我还真是有福气，赶上杨妃和两位殿下在此，有机会给各位请安。上服局还有很多活等着，容我取了衣服先行告退。武才人，我知道您的需求，一定会想您之所想，一一修改妥帖，请您放心。我并没一副叫小豆子修改，也并没叫他来呀。他说知道我的需求，似乎是另有所指，难道是特意赶来帮忙的？可他是怎么知道我有为难之事？我要信他吗？衣服已经准备好了，就在案几上，你进去拿吧。是。师父，你别误会，也别喊叫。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和武才人是被人设计陷害的。我知道，你不用解释。我要解释，你一定要信我。我信你。来不及多解释了，我相信你，你也要相信我。接下来你必须听我的，现在当务之急是马上救你出去。你赶紧离开这里，这里非常危险，此王母子是有备而来的。不行，我要救你。我不能让你冒险。不行，我一定要救你。是利用我女子身份的时候了。啊？你要不要证明我是女人？我只是要进去寻猫，武才人却再三推脱。莫非你这寝宫之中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？怕被我和殿下们撞见。你越是这样，我越是要进去看看，这寝宫之中到底有何肮脏之事。子子此话何意？这是要冤死媚娘吗？子子这一大清早的带着两位殿下来我这咸池殿苦苦相逼，究竟是找茬还是找猫？今日若让你借着找猫的借口搜了我这寝宫，这份屈辱让媚娘日后如何在宫中活下去啊？武才人莫要误会，实在是因为这猫是陛下最喜爱的，我母亲也是着急，又有宫人亲眼看见猫进了您的寝宫，武才人雅量，就容我母亲进去找一找，若是找不到，我代母亲向武才人致歉。依我看，武才人想要替陛下找猫的心情与杨妃是一样迫切，但这咸池殿如果容外人进去翻找，恐怕就多了一层意思，实在是对武才人不敬。这事若传出去，不知情的人还以为杨妃故意羞辱武才人，怕是有损杨妃的贤名。我替武才人作保，他一定会尽心寻猫，这事儿还是交给武才人去办吧，我们在这等消息就好。太子一直偏帮武才人，你们一唱一和，拖拖拉拉，阻止我替陛下寻猫，究竟是何意？莫非太子这边也有什么不可告人的心思？等等，裴行俭，还以为你有天大的本事，这就把你逼出来了。好戏终于来了，看你们怎么收场。给曹王请安。捣什么乱？走。哎，衣服被殿下翻了一下之后，发现好像少拿了几件，我这就回去取。我没时间跟你们干耗，来人，随我进去。慢着，将武才人给我拉开。大胆，敢在武才人宫里对武才人动手，想以下犯上吗？是我让他们动手的，出了事我担着。
我劝太子不要多管闲事。有我在此，谁也不准在武才人宫里乱来。皇兄，武才人是咱们的庶母，臣弟劝皇兄还是避嫌的好。皇兄这般维护武才人，名不正言不顺，你就不怕落人画饼吗？是吗？我记得陛下是让杨妃在自己的锦乐宫思过，杨妃不在锦乐宫好好思过，跑到武才人宫里来作威作福，我实在是看不下去，不得不说句公道话。太子，今天武才人的寝宫我是一定要进去，我劝太子一句，现在抽身还不晚，若非要趟这趟浑水，后果你怕是担待不起。皇兄，武才人的寝宫咱们不方便进去，臣弟在这里陪皇兄，就让我母亲进去找一找，如若找不到，我会向武才人致歉，到时再去别的地方寻这猫便是了。丹青，子子，外面为何这样吵，扰了我的好梦。子子，这是谁？杨妃，冒昧了，这是家里妹妹，前两日进宫里来陪伴我，昨晚我们彻夜长叙，这才起身晚了。玉良，快去找找，看看有没有杨妃的猫。是。